您好，今天我们立德路二号好而已，我们来到了这么美丽的两厅院，也还有我们美丽的总监李如老师。你好，义军好。你好，今年我们又非常荣幸邀请到我们要来与我们观众朋友来分享一年一度值得被期待的踢法。是，今年的踢法我们替他取了一个很有趣的名字，叫做脑洞大开。这个名字到底是怎么来的呢？原因其实是在于过去这一年我们一直在讨论说，两厅院为什么要办踢法，办这样的艺术节只是给大家看看好的节目，这样就好了吗？那所以一年来我们大家一直在讨论说，如果今天真的两厅院要办一个这么重要的艺术节，这么规模这么盛大的艺术节，我们好像想要达到一些除了看好节目以外的目的。所以后来我们就在讲说，那到底踢法是什么？它是这么简单的 Taiwan International Festival of Arts 还是什么？这时候就有同事就说，难道我们做这样一个艺术节的目的不是 to inspire for all？对每一个人来说，它其实都应该是一个启发的过程跟启发的一个场域。那我们就让大家看踢法，除了看节目之外，他还要动脑筋去想很多的事情，想很多的题目。艺术不是只是看完了离开了剧场之后你就把它抛诸脑后，而是你总得带一点什么东西回家。而这就是我们在办今年的踢法的时候，我们特别叮咛自己跟特别要求自己应该要达到这样的效果。但是我觉得很大的一个核心在于我们如何挑选节目，让人人觉得有归属感，让人人觉得有这个是在讲我的事情。当然在形式上就会有很多的变化，例如说我们今年其实有一档节目很有趣，它其实像是剧场里面的展览。我们在我们的实验剧场，实验剧场不大，但我们把实验剧场这样子的一个空间规划出八个房间，然后我们讨论死亡的这件事情。但我们死后到底要留下什么？我觉得那个才是真正的问题啊！所以我们这次找了瑞士的一个李米尼纪录剧团，他们很有名的是之前在台北艺术节的时候做了一个遥感城市这样子的演出，所以在那个期间我们常常在路上不小心就会看到一群人戴着耳机在街上狂奔哦，在那里探寻台北。我们邀请他来帮我们做了这个类似展览的演出活动，它叫做未尽之事。未尽之事其实是八个房间八组人，他们在讨论如果他们过世之后，他们想要被记忆的是什么，他们想要留下的是什么。那这个导演他就去先去做了非常深入的访谈，他找了八组人，每个观众有每一个房间有15分钟，你可以进去借由摆在这个房间里面的当事人所遗留下来的他个人的物件，然后你听他的录音，你可以了解这个人如何看待他的生前跟他在预想他过世之后会发生的事情，人家如何记得他们。Je doute de te voir adulte un jour. Ich schreibe nie jemandem, der gestorben ist, irgendwie auf die Facebook-Seite Rest in Peace. Mardi prochain, 18 août, je vais aller en Suisse pour mourir. Nachlass is a project about death somehow, but more about what people leave behind after death. It's a bit like that children game that we used to play in school. We were asked to write a letter and only to ourselves, but only open it 20 years later. And in such a way, these people have recorded messages for the people that live on when they are not there anymore. And these messages are partly about what was really important to them and their life, but also about what it means to be leaving and what it means to have, for instance, money. There is this part where a former European ambassador that has spent almost her whole life in Africa, what it means to do something. She creates a foundation at the end of her life. She doesn't have children and it
the Foundation for African Artists, what that means, what Development Aid means. So they're very different topics treated, but they're treated in rooms, eight rooms that you access in whatever order you like. And in each room, somebody basically starts to talk without being there, saying, sit down. When you listen to this, I'm not alive anymore, but here comes my story. There are my pictures. From then on, you, together with four or five other people, are in this room and you drink water that they left behind for you, or you sit on the chair where they used to be sitting and reflect on what that might have meant and what it might have meant that you have lived once you're not alive anymore. Ich weiß, meine Zeit ist jetzt, und ich möchte das Beste aus dieser Zeit herausholen. Peut-être je ne vais pas devoir grandir. J'aimerais que tu gardes de moi une image de quelqu'un de bien vivant, de quelqu'un de bien dans la nature. Je t'embrasse fort, ma fille, et j'espère que tu profites de la vie. Well, for me, it was not particularly sad to be working with them, and for them also not. Often when you talk to your family, they get very sad when you start to want to plan what's your testament or what's your... But as I didn't have a personal relationship before with these people, they were quite free to be just talking about what moves them in that moment and what they think about their legacy. For instance, I talked with Alexandre. He has a very seldom disease and there's not really a treatment for him. He's still alive now, but at the time it looked like he would be soon not alive anymore. But he has a very young daughter and he was afraid he wouldn't see her growing adult, and so he kind of wanted to record a message to her particularly, but then also to the world around, that she would listen to when she's adult. So these are, in a way, messages that take on a very theatrical form because they're happening in a set design. Just the person you don't see in most of them, or maybe on a picture or on a video, but it's mainly that you imagine them being around you, a bit like a ghost. Meiner Sack. Would you want to be alive when you were no longer emotionally involved or remembered nothing, not even the names of your children? Je vais décider moi-même à quoi servira mon héritage et je souhaite vraiment qu'il poursuive après la mort le travail de ma vie. Thinking about the past, I think, is an important thing to do. And when we look at death, we can also mirror ourselves back into our lives. So it's, in a way, it's eight documents about particular people that have dealt with their life. And that, I guess, allows you to think about yourself. 今年的踢法, 它还有一个 我们有一个演出还蛮特别的，它是一个长达九个半小时的演出，所以我们在那时候我们自己在盘算，哇，下午两点半进到剧场，离开剧场之后已经是半夜了。那这个作品其实是法国一个现在才32岁的一个导演，他的一个去年在亚维农首演，就获得非常高的评价的一个作品啊。大家其实是在讨论的是 恐怖主义或恐怖分子的这件事，因为它是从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小说家的三部作品发展而来的一个剧场作，它不全然只是要讨论恐怖分子这件事情，它其实是要讲那种无所不在的压迫的感觉。很厉害的是，它的手法很多变。
这个我去年在亚维农看到他的看到这个节目的时候啊，他用了大量的现场的拍摄，所以我一开始进去我还以为这是一出电影，嗯，因为所有的演员的演出都在一个巨大的荧幕上呈现。看到一半，突然发现那个下面围起来，用木板围起来的那个舞台呢，人冲出来了，我才知道说，哦，原来他是现场的演出，他用了不同的拍摄。现场演出加上布景一直其实在换，三出小说，所以它是分有三个段落，那每个段落它就会把现场的布景拆过一次，重新再搭成另外一个样子，所以三段进来的时候你都仿佛看到了三个不同的舞台，因为看了九个小时，你无论如何都会进入一种好像在做梦的状态哦。但每一次出去吃饭上厕所回来之后再看到的都是一个完全不一样，可是一样带有某一种梦幻特质的画面会出现在眼前，题材是如此的硬，画面是如此的美，所以我都不知道我那个时候是如何听完法文的九个半小时的演出很大的挑战，可是出来之后你就会觉得说，哦，原来也可以有这样子一种观赏戏剧的经验。《押韵情歌》其实是在大概2008-2009那时候就写了，对，那其实那时候是写定位是一个爱情疗伤剧，到现在演了快100多场，就是在台湾各个地方。那其实我收到很多观看的来信，就是他们都说，被这出戏有疗伤疗到，或者是有人分手，或者是很痛苦的状态，然后看完有比较勇敢。好久以来，我用抽烟来制造烟雾弥漫的场景。有天我会戒烟，有天我会爬出这口深深的井。啊，戏里面在讲的是一个在人生还有在感情上面遇到很多问题的一个编剧，然后遇上了另外一半的一个过程，所以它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轻松、活泼、有趣，然后可爱的一个作品，然后在传达的其实蛮多正面的能量，比方说怎么疗伤止痛啊，怎么样走过一段比较黑暗的岁月，这样。那些浪漫的话语真的常常在我的心中滋长。你知道我真的很想对浪漫这两个字骂句脏话。这次演的角色主要第一个是演里面的男主角，一个失忆的编剧，他的灵魂。对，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他，我会扮演他写的剧本里面的角色。先生，你催告的时间到了，刚打来没有人接，门又没有锁，我就直接进来了。我饰演的是维英，然后是一个很跳脱思维，我自己是觉得很奇特的女孩，这样，然后她突然闯进男主角的生命里面，然后也给了她很多很突然的提问或是挑战。我想认识你。我没什么好认识的。不，你竟然是个编剧，有什么好惊讶的？我想和你聊天，你一定超好聊。我很无聊。编剧肯定话很多。编剧只会跟自己说话。我这次演出的角色叫做博翔，然后他是一个编剧。那这个角色特别的点就在于说，他其实心中有一个理想，然后他现在写的剧本呢都不是他自己喜欢的东西，然后可是他同时也有瓶颈，就是他也抓不太到他自己真正想要写的东西是什么，然后他心里面就是有很多的那种郁闷，可是这个郁闷呢他又找不到原因。你少来，
每个人的心里面都应该要有一首情歌。你这句话只是证明了情歌这种东西太泛滥，不要去追求泛滥的东西嘛。事情应该是这样的，每个人的心中都要有一句经典台词。那经典就肯定泛滥啊。像我的就不会啊。那是因为你不红啊。我为你押韵情歌，它是一个反映了我们其实这个时代可能在我们的青春期的时候，或是一直到现在，都某一些恋爱的经验，不管是成功或是失败，或是生活当中种种自己面对的一些压力或是困境的一种投射或是反应。所以其实借由这出戏，也希望观众能够在看戏的过程当中得到一些某一些抒发。你的笑容好可爱啊。跟你在一起，可是我怕我不行。为什么？因为还是会寂寞。谁说的？陈绮贞。我寂寞寂寞就好。那是田馥甄啊。在艺术或是创作的路上，会常常遇到很多你没有办法跟别人诉说的状态。然后我觉得这个剧本最厉害的是，他用很有趣的方式讲了这个很沉重的事情。对，或是爱情对我们的打击啊，人生的一些打击，我觉得都是一些很重的事情，但是他把它讲得很轻盈。我没有金钱，无法送你999朵玫瑰，我没有时间，无法一年陪你365天，但是我才华无限，我可以为你找到999个韵脚。他很疗伤，就是你笑一笑欢乐的同时，你其实很容易会反射到自己，因为里面提到很多的情歌都是以前曾经听过的，或是你在某个时期疗伤过，你所听的那首情歌，它很反映很多我们的人生。然后我希望可以带给观众一些力量。你期待哪首歌可以陪我们走过这段光阴？好，我们来试试看。我为你押韵。重新去看那个年轻的那段时间，就是我们是怎么开始接触创作了，怎么样从理想幻灭啊，或者是怎么样从人生的谷底里面慢慢爬上来的这个过程，这样。为你押韵情歌。那还有没有其他演出是您这次能够跟观众朋友们来推荐的？好，因为总共节目很多，所以我大概也精选，对，精选几个，我觉得真的值得大家来荷包大开一下节目。不过第一个要介绍的就是再也买不到票的野田秀树的滚啦，还没开卖就买不到票。他其实应该是这样，他在会员预购的75分钟之内就完售了。哇，那当然他是在我们实验剧场的演出，一是票本来就不会太多，那加上野田秀树是只要是剧场界的人大概都忍不住要这个一定要朝圣一下的那个日本的创作大师啊。那这个非常有趣，很简单的说，他就是描写一家三口有一天大家都想出门，个别各自有自己的计划跟盘算，但家里的狗谁来养呢？就这么简单一件事情。它带有一个笑闹，可是对于人类沟通不良，就是我们现在手机电脑这么发达，可是我们其实真正的沟通是不良的这件事情提出了很大的质疑啊。确实它是一个非常非常有趣的带着黑色幽默的日本喜剧。你看着哪有空手机？I'm going out. 从喜剧回过头来又跳回一个，是我们找了一个作品，
它是一个现代舞，叫《滇鹅湖》。它其实在讲的是爱尔兰发生的一个真正的故事，一个患有精神疾病的年轻人。他在一次事件当中，因为他在玩他爸爸送给他的枪，当然他有一些情绪上的问题啊，所以到最后他被警察给打死了，就对峙之后打死了。那这个编舞家花了10年去想这个社会上的事件，他最后用天鹅湖的故事颠覆成为滇鹅湖。就我们想说天鹅湖，哇，美得不得了，音乐棒，画面美，浪漫的不得了。可是其实真的天鹅湖是像我们想象中的这么美好吗？他用这个主题翻覆回过头来去讲这个发生在爱尔兰的真实事件，我们隐藏在真正人性底下的那些可能带有黑暗，可能带有哀伤，可能带有社会上的不公平的等等种种这些事情。那这是来自于爱尔兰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作品，叫滇鹅湖啊。还要介绍的是以色列的舞蹈天团，这个义军一定很熟悉 ，Bathsheba 啊 ，Bathsheba 又来了，是要来了。那我们其实事先在讲说，到底我们选择节目是什么样的角度去选择哦？像刚才我们在讲的是天鹅湖，我们不看天鹅湖，但我们看滇鹅湖。那同样的 ，Bathsheba 当然不会随便简单的只是带来一场很棒的舞蹈。很棒的舞蹈很容易，可是真正的很棒的舞蹈，是不是让我们对同件事情有不同的理念、观点跟想法？所以他这次带来的作品叫委内瑞拉，跟委内瑞拉这个国家其实是没有关系的，它只是名叫委内瑞拉。然后呢，它是一个作品，上下半场跳一模一样的东西，只是它的音乐跟它的布景、灯光、道具会不一样，所以你就可以想象，一支一模一样的舞蹈，它跳两次，只是因为它周边的环境条件、它的配乐、灯光改了，它给你完全完全不同的感受。这个就是我们在讲的，当你同一个东西，你用不同的观点去切它的时候，你重组会组出另外一个我们没有想象过的样态跟它的面貌。音乐的观众，我们这次很不容易的找到了意大利的国宝级音乐家卢多维科 Ludovico， 他的作品叫《散策七日》，这个其实已经在 Apple Music 上面已经是下载排名第一的一个作品了。他本人要来台湾，他本人要来台湾。这个作品是他同一条山路，他在阿尔卑斯山住的时候，他同一条山路他走了7次，然后一个月推出一首曲子，同一条路走7次，每一次因为风景的不同，因为气候的不同，因为今天出现的生物的不同，落叶方式的不同，他就有了7种的变奏。第一天是主题，接下的6场都是他算是他的一个主题上面的变奏哦。那这个就是我们想让他提醒大家说，哎，事情不是只有一种面向，而是当你多看几次，在不同的心境，在不同条件之下看，它会出现不同的面貌。I was in the Alps, and every day I would go for long walks in the snow, following more or less the same route. It snowed heavily, and I began to lose myself in the storm, as in a state of meditation.7 times the same path in 7 days. 我们其实有一个很大的心愿，是
艺术家能不能够跟我们一起用不同的角度看共融的这件事情。那这次我们就找了一个 Candoco 舞团，这个舞团很有名的是他把身体条件不一样的人跟一般的舞者放在一起编舞，然后呢展现出来的美却是大家从来没有想过的。我们总会觉得说，哎，拄着拐杖的人跟四肢很健全的人一起跳舞，他这个一定有障碍吧，一定有困难的地方吧，一定会怎样怎样怎样，就是我们自己的那个成见可能就开始生成哦。可是他直接把这些身体跟我们不一样的舞者想进他的编舞动作里面，所以你仍旧会看到一个美得不得了的作品。他说啊，原来肢体可以这样动啊，原来我们跟条件跟我们不一样的人一起互动，我们在互动的时候它仍旧可以这么的流畅，这么的理所当然，而且是美的。所以我们想要借由这样子的一个作品让大家知道，我们会有一些条件的不一样，可是我们在创造美的事物，我们在创造那种心灵上的满足，我们可能可以走同样的一条路。舞蹈空间刚好30周年，那30周年其实我们都在想怎么样能够让大家记得舞蹈其实有很多的可能性。我们在2010年的时候第一次跟东京音这个全部男生的舞团一起合作，那当时的演出呢其实过了10年都一直有人来告诉我们说好好看，好好玩，好舒压，所以我们就很希望这一次能够再次的呈现，是一个让你畅所欲看，然后一边看一边笑，然后可以从头轻松到尾的演出。其实这个戏的发想应该就是说我们都是生长在台湾这块美丽的土地上面，我们又是一个以这个演艺为主的，所以呢在我们的身上其实是有很多传统的部分，那么这个传统跟这个创作如何的结合在一起，那么在我的身上这个进行了一个磨合，就是一个有组织性的介绍在台湾的京剧，在台湾的生长的我，那么跟这块土地上的所有的历史啊、民生啊、我们的开心啊、快乐啊，或者我们的痛苦啊、我们的悲哀啊，这些事情呢，做一个呈现。我们这次要带的作品是《没有害怕太阳和下雨》，叫2020是舞团5年。那回到台东创作呢，其实开启了我另外一个新的视野，也就是从传统的乐舞的学习，成为我们创作的很重要的养分，然后从那里出发。你知道，太阳跟下雨是自然的一种呈现。如果你觉得它辛苦，你就觉得太阳是不舒服。可是对我们来说，它可以是好的，可以是不好的，可以是都会把我们训练成长出我们想要的样子，其实就是作品的最主要的核心。那也在代表一件事情，就是说当你越辛苦的时候，你越能专注，你越能找到自己。
所以我们在最辛苦的状态下，用开心、开朗、正面的方式去迎接、看待那个太阳，照射我们，我们继续灿烂的笑，雨天让我们觉得很自在、很舒服。所以我们想要呈现这样的一个状态。跟音乐，跟有一点剧场感，还有结合现场演奏者、打击乐者的一个演出。那这次的制作叫做共鸣体。尤其是音乐的表演里面，其实共鸣是一个很重要的议题。我们找到了一个 transducer， 他的使用的方式就是你可以把声音的讯号送给他，他就像喇叭一样，可是他本身是不会发出非常大的音量的。它必须要贴在某一个物件上，让那个物件当成它的共鸣箱，它才有办法发出声音。你拿这个喇叭，虽然里面传送的讯号一模一样，可是你贴到不一样的物件上，你有可能会听到不一样的声音。有几颗就会碰撞出，哦，这个声音原来是这样来的时候，那一刻就会是一个新发现。以及另外是一个叫做指向性喇叭，这个喇叭的一个特点是，它可以发出让你听起来好像有人就在你耳朵旁边讲话。或者是它可以经过声音的反射，让你听起来好像声音从墙壁还是从地上跑出来。自由琴在这次的共鸣体当中是扮演演奏的角色，但是我们会用非演奏的方式去做这次的演奏。当你整个人被套在汽油桶里面，在外部发生声音的时候，你在里面的，你经过共鸣之后，你所感受到的是另外一种完全截然不一样的一个世界。就是我们是以游戏组成跟实验精神为主，就是觉得什么样碰撞来好，然后我们才留下什么，所以它过程真的花很多时间在研发。那这是一个以完全以声音出发的演出的时候，它的难度其实有点高，因为当我们不太熟悉聆听现代音乐或是即兴音乐或是非线性的谱曲的音乐的时候，声响它如果变成一种状态的话，它要怎样说故事？对我来讲，比敏感度会放在肢体更多，当然，但是我们的主题又是跟声音有关系，所以对我来讲，这个东西，它是很自然而然被形塑出来的。然后我再怎么样，在这样的过程中再去看，返回来看声音这件事，所以它的这个过程它是蛮复杂性的。我觉得这次在录制的音乐上，就是比较像是点状的，观众会有不同的背景，然后他就可以透过他自己的生活经验，然后可能会把它串成不同的线条。观众进来这个地方以后，透过不同的方式去体验、去感知，然后去想一想共鸣到底是怎么一回事。
刚刚总监跟我们分享到了这么多档精彩的国内国外的演出，这次有没有精心策划什么样的周边活动，能够让民众们能够也一起来参与艺术的创作？哦，有。其实因为 TIFA 是我们一个很重要两天院一个很重要的艺术节，那我们又觉得人人都应该要走得进 TIFA， 所以周边活动一定不可少。那你看到这个现在的这个场域哦，是我们非常漂亮的大厅。我们去年做了第一届的街舞大赛，那虽然说它叫街舞，但你知道其实有非常多爱舞蹈的人会进到这个场域里面来。为什么要在两天里面做街舞？起源于2年前我们做了一支教育推广短片，那时候是请了云门的郑宗龙艺术总监进来，带着云门的舞者到这个场所来跟外面大家常常看到在我们玻璃门外面跳舞的年轻人尬舞。那我们就觉得说非常有趣，这些小朋友这么爱跳舞，可是他们一辈子至少到他们活到那个年纪，他们其实没有机会进到场馆里面来。这个场域其实对每一个人都开放，跳街舞的，跳各式各样舞蹈的人，其实我们有这样子的一个空间欢迎他们。常常经过这里看到很多人在跳，我只要看到人家跳我都很开心。会热，会。他就突然开门，然后突然带我们进去，然后我们就有点吓到。就是真的达到我们二团的一个中心思想，就是以舞会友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我觉得很棒。我想这个就是舞蹈的力量，有时候身体好像比语言来得更容易去跟别人沟通。出去两下，往右前方拉。可能不一定区分街舞或什么，有一天会不会在广场周围这些对着玻璃门跳舞的同学们会开始跳现代舞，会开始跳我们自己的舞，会不会有一天在台湾的舞蹈工作者可以找出一种身体而去影响整个世界，到最后他们就会把来自于现代舞的一些启发跟刺激运用在街舞上，这个就是我们最想看到的一种画面哦。所以我们这个空间不是只有雕梁画栋美丽的大理石而已，它事实上是一个带来创意跟启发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场域跟地点。那今年的脑洞大开除了有这么精彩之外还有什么策划？今年还有一个还蛮独特的设计， TIFA 一般都是在过年后开始的，今年我们有一个节目是我们在前一年到台湾的一些乡镇去巡回的一个作品，我们要带回台北来哦。这个作品我们它的名字叫《十二碗菜歌》，是两天院的驻馆艺术家樊宗奇的作品。《十二碗菜歌》里面是真的有宗破塞跟我们一起在演出的，所以呢，这个戏它分为舞台上是一个场景，在舞台上的人是会吃到一顿宗破塞准备的料理。那当然看戏的人不是只是坐在那里看人家吃而已，我们还准备了，就连在台下看戏的人都会有一点食物，所以大家就在过年之后我们就笑称那个是两天院的尾牙。我们邀请所有的人来跟两天院一起吃尾牙哦，我们打算坐在大广场上，你就可以想象以前这么一个严肃的大广场，我们要在上面吃板豆，在台上扮演着吃板豆子的客人都还三不五时的要到舞台上来演戏，所以你就可以想象这是一个如何热闹非凡而又非常适合的开幕之作啊。十二碗菜歌是主要就是结合半桌文化还有歌舞戏的一出戏，然后因为像半桌其实有九种场合，八庆一丧，就是有八种庆祝方式还有一个丧事这样子，然后故事的主轴是一个宗破塞的父子，然后再由这八庆一丧各种人生大事把他们的人生给串起来，所以其实就是直的是父子的关系，横的就是各种那个时候大概民国四五零年代那些
庶民常民的这个生活切片这样子。我是演那个阿火师哦，那我们两个演傅征，然后我们去把所谓的这个半桌文化哦，以前传统的半桌，它的背后有什么样对整个乡村也好，整个社会也好，有什么样的影响？它背后的意义在哪里？因为像我是比较不清楚那年代父子之间关系原来是这样的相处，那透过这个石油板蔡哥才知道说，哇，原来以前父子的相处不会像现在，就是有什么话就说，就是父子之间在那个年代可能的沟通方式，也许只是一个眼神，那我就觉得很奇妙。那当然每次跟烈哥对戏，他那种眼神杀过来的时候，我就可以深深感受到，哦，原来柯尚尊老伯我拢是用感情，你讲讲话。开场我们一定会，大家吃饱未？大家吃饱未？波多曼布曼布波多，波多曼布曼布波多，波多提醒魂波多，咱波。总监今天也跟我们分享到了非常多精彩的踢法的今年的策划，有声有色更有味。那除了在踢法这么精彩的活动之余，今年整年度两厅院还有什么样的规划？就在剧场的整体面向上来说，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我们的数位提升年。原因是因为我们现在正在大量的用数位的能力来改善两厅院的所有的运作的流程。那当然我们也有非常多的这个艺术的作品，我们希望能够借着新一代科技的产生，让我们开始重新去界定到底观众跟创作者之间的关系会是什么。另外我们还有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改变，是我们对于新艺术家的培育计划。因为过往我们都是一年之内我们要做一个新的作品，几个月之内我们就要在舞台上见了。但是任何一个好作品，你知道它其实是需要时间空间跟精力慢慢的去堆砌，慢慢的去累积。所以我们会邀我们自己的会员进到这个场域里面来跟艺术家讨论，跟艺术家等于是把观众直接让他跟艺术家先碰面。所以这样子的作品发展下去之后，它不会只有单一观点，它会有来自于多面向的挑战跟刺激。我们不停的提问，在提问的过程当中让这个作品基底更扎实跟更丰富。所以对我们来说，两年变成是制作节目的一个基本的时间的长度。这两年之内会有扎实的田野，会有阶段性的呈现，会有来自各方各面的意见，让艺术家回过头去重新在旧节目的内涵上再去思考。所以我们才说它叫做一个研发平台。这个研发平台当然容错率会比较高一些，不是所有的作品你知道做完就一定是一定是叫好又叫座。所以我们时间拉长，在一定程度上也是希望让作品本身有在前期发展的时候有叠交的可能，然后它才有机会在正式演出的时候变成一个比较成熟的作品。那我想两厅院真的不是只是在放节目在舞台上，而是我们真正是在累积跟创造出好的作品，那这个才是两厅院重要的工作之一。了解。今天烈德鲁尔豪非常荣幸邀请到总监来为我们分享踢法今年的脑洞大开，更希望每个走进来的人人生又进一步的一个空间。谢谢总监，谢谢，谢谢一君，谢谢。练琴之外，其实最常做的就是读谱。我读这个谱乐谱上面这个作曲家所给我的资讯，然后消化，我才可以做出最好的诠释。用一个音乐家的身份来读书，然后选择一些曲子，也间接的把这本书的氛围浓缩成一场70分钟的音乐会。身为一名音乐家，读谱是我的日常。我读了吴明义的单车失窃记，也听到了音乐
结构与画面。一人之海是我跟剧团讨论的一个名称，因为我觉得音乐还有人还有频率是对我来讲是最重要的一个事情。从人开始出发，一个人到一群人到人海，也有波动跟频率的一种感觉，所以大自然的声音大自然的频率对我来讲都是音乐的一部分。我希望可以找到彼此都可以共通的一种频率，在音乐会里面，在生活里面。